大家好，今天是美西时间6月16日，欢迎收看第三期《万维读报》，我是 Cherry。中共领导人习近平上月视察雄安新区时，曾催促北京方面加快搬迁到雄安新区，禁止中共河北省委书记倪岳峰、省长王正浦进京向中央机构央企寻求支持，希望布局更多项目到雄安新区，并加快现有项目的进度。分析指出，这一消息或说明习近平的最高书记指示正在受到党内抵制。据党媒《河北日报》6月12日报道，这几天中共河北省委书记倪岳峰、省长王正浦进京拜访中央机构和企业。期间，倪岳峰走访了中国电信、联通、移动三大电信运营商，希望他们在雄安新区布局更多产业项目、二三级子公司或创新业务板块。倪岳峰还去了中国科学院、中国工程院，提出希望两院在雄安新区布局更多科研院所和重点实验室。省长王正浦则带队在北京拜访了多家国企。时事评论员李林一分析指出，从河北书记进京四处恳求央企两院入驻雄安新区的情况来看，说明习近平早前要求北京机构尽快搬去雄安的指示在中共内部正遭到抵制，也就是说央企搬迁进度不尽人意。如果雄安的所谓顶层设计真的做得很好，根本不需要倪岳峰进京四处求人，央企自然都会快速搬去。悉尼科技大学的中国问题专家冯崇义则认为，河北官员急着进京寻求支持是因为他们遇到了难题。前段时间习近平带着他几个跟班去，就是想给这个工程打气，也想昭告天下一定要搞起来。但是作为地方官，河北的书记和省长现在工作难度一定很大，因为北京的机构不愿意搬，他们也没有什么招，只能去北京沟通。过去几年雄安新区的建设时断时续，烂尾一说频传，但习近平5月视察雄安新区时称自己对雄安新区的决策是完全正确的，不能心浮气躁。不过习近平离开河北近一个月后，亲北京的香港星岛日报近日报道，记者在雄安实地采访，看到高铁车厢乘客寥寥，站台大厅空荡清冷，人流稀落，车站除两家餐厅再无其他商铺营业，市内的居民安置区、商务中心、市民服务中心等也不见人潮。据当地人透露，雄安大规模建设亦传出资金困顿，推进迟缓。冯崇义分析指出，李强这些人只是陪习近平去一下，平时他们根本都不看一眼，说明没有人想为习近平去背这个黑锅。现在整个中共政权债台高垒，内外交困，雄安新区只是其中一个陷入困顿的项目而已，其他的还有一带一路、粤港澳大湾区、上海自贸区，所有这东西都是烂尾，这是中共进入穷途末路的一个景象。中国经济疲软，房地产市场对钢铁需求急速下降，造成大批钢铁企业的资金循环出现断流，不得不停产破产。五月底，河北唐山再有一家年产240万吨钢材的企业停产，企业欠薪导致数千工人讨薪维权。有钢铁业内人士指出，今年头6个月的钢材价格跌25%，这种跌势一般企业根本难以承受。自由亚洲报道，最近一个多月，为了减少亏损活下去，中国的钢铁行业出现企业停产和破产潮。5月31日凌晨，有近3000名员工年产240万吨钢材的河北唐山德龙钢铁厂最后的3座高炉停产，6月底拆除高炉。这对钢铁业而言，拆炉表明永久退出市场。6月1日，德龙钢铁众多员工到该厂请愿，要求支付欠薪。在接受采访时，唐山钢铁企业一位方姓工程师表示，今年大量钢厂先后停产与市场需求减少、价格大跌有关。他进一步分析，第一，钢厂倒闭是永远倒闭，中国有规模的钢厂500多家，所以倒闭10%是很正常的现象。第二，前一段时间整个钢铁行业确实都不好，由2023年1月1日到目前，螺纹钢每吨从4600元跌到3600元，跌了25%，这还得了？在这过程中，有不少公司倒闭了。根据财报显示，
国内钢铁龙头宝钢股份2023年一季度业绩出现大幅下滑，营业总收入788.86亿元，同比下降8.55%，净利润18.45亿元，同比下降超过了50%。对此，方先生说，目前国内效益最好的国企是宝钢集团，民企是沙钢股份。如果这两家企业都亏损，那么就意味着全国的钢铁工业都亏损。另外，唐山玉田荆州实业不久前已停产检修，河北五家钢厂废钢停收。稍早前的4月25日，中国西北联钢各股东钢企及区域内主要钢企决定自发自律进行临时减停产，减产比例不低于30%，涉及高炉15座以上。报道援引钢铁业人士李木秀指出，随着价格不断的往下跌，钢厂的倒闭潮已经开始。比如水钢破产，呼和浩特钢厂也破产，同时凤城高厂、郑州增奇钢厂、河北恒泰等等十几个钢厂不是倒闭就是在清算中，这就是中国钢铁行业的现状。美国国务卿布林肯16日表示，他即将访问北京的一个重要目的是为了避免与北京发生误判。分析指出，布林肯将是自2018年以来美国最高级别的官员首次访华，他在出发前的一句避免误判重启对话，暗示美中关系已经紧张到需要采取措施避免发生不测的地步。法广的评论指出，中美关系极其紧张，自拜登担任总统以来几乎没有缓和的机会。2月份发生的间谍气球事件导致布林肯推迟访华，在经过数月的公开的暗中较量后，布林肯访华看来终得以成行。评论写道，各界对布林肯访华期望值并不高，而布林肯对此行定调为避免与北京误判，显然是一个很现实的底线。无论在南中国海、在台海、在俄乌战争等一系列重大问题上，中美对峙都到了很严重的地步，尤其是在南中国海和台海，在中共强烈宣示领海野心，不惜以战舰阻碍在国际海域自由航行的美国战舰的背景下，擦枪走火的可能性不可能完全排除。布林肯亦如此前的拜登政府多位高级阁员所表示，要为美中关系建立一道护栏，其目的就是避免不测的发生。布林肯访华的另一个目的，用他的话说，就是需要探索与北京合作的潜力，以应对气候变化等全球挑战。评论指出，布林肯此行可谓极不轻松，北京也不断的高调放话。当天稍早些时候，中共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称，美方不要幻想从实力地位出发和中国打交道。这句话在上次中美阿拉斯加失败的对谈中，中方高官杨洁篪和王毅就曾以同样的话语警告过美方。布林肯此行能在多大程度上消除误判，只有拭目以待。但一些分析人士认为，最现实的就是布林肯还有着通过此次访问为拜登和习近平11月在美国旧金山亚太经济合作组织国家领导人峰会期间会晤铺路的目的。从黑龙江鹤岗到河南的鹤壁，中国小县城因为房价暴跌不断冲上热搜。在经济低迷、就业无门的情况下，一些中国买家的注意力正在被吸引到廉价的小城市。6月16日，路透社引用大陆房地产经纪人的话说，小城市的买家大多来自外地，他们由三类人组成：投机的房地产投资者、寻找便宜地方躺平的年轻人，以及寻求生活费低的退休人士。北京居民胡永伟在鹤壁购买了10多套公寓，总价约为31000美元。他告诉路透社，押注这些公寓比其他投资回报更高，这些公寓很便宜，就像白菜价一样。胡永伟说，自己家人在股市上血亏后，他转而投资房地产。除了鹤岗和鹤壁，安徽淮南、威海、乳山和云南各就是部分地区的公寓也在贱卖。经过多年下跌后，这些城市的房价在全中国处于最低水平。这三个地区的价格比最高价低了24%。淮南一位只透露赵姓的房地产中介说，大多数买家都不是本地人，由于大城市生活成本高，年轻人来这里买便宜的房子躺平。各就市的一位中介表示，买家的目标是搬到各就，因为那里生活成本较低。2-3年前，一个叫莲花哥的外卖小哥带着7万块钱的积蓄，从江西九江坐了几十个小时的火车硬座来各就购买了人生中的第一套房。各就也被网友称为南方鹤岗。报道指出，这些廉价房产被关注之际，中国房地产
市场的整体景象正变得越来越暗淡。数据显示，五月份新房价格上涨速度放缓，房地产投资跌幅为20多年来最大。目前，大陆消费者信心处于过去20年来低谷，国内需求疲软，消费者和公司更愿意偿还债务而不是投资。青年失业率创历史新高，超过20%。路透社引用华宝信托经济学家聂文的话说，有这么多人在小城市购买廉价公寓，一方面反映出人们花钱日趋谨慎，另一方面人们对自己未来的收入没有信心。中国社会多年来深受少子化与老龄化所困，雪上加霜的是结婚人数持续减少，初婚年龄不断延后，甚至决定不婚不育的女性也越来越多。有分析师指出，中国婚育人口的背后隐忧恐是年轻世代以拒绝结婚生子来表达对中共主政下政治经济现况的不满。高失业率冲击下，部分中国网民通过微博喊出新口号，不要滥生无辜。美国之音报道，根据官方公布的统计数据，去年全中国结婚登记量为683.3万对，创下自1986年统计结婚数据以来的历史新低。中国结婚对数自2014年起连续9年下滑，10年来形同腰斩。中国学者认为，结婚人数降低的影响将持续一段时间。此外，年轻世代推迟婚育年龄，而且降低结婚意愿的发展，短期内也难以扭转。还有当年一胎化政策导致重男轻女的性别结构失衡，也影响到中国的婚育人口。2020年全中国普查数据显示，20至40岁男性人口比女性多出了1752万人，男人娶不到老婆也是结构性问题。报道指出，比起政治气氛，经济因素对中国婚育的影响更为直接。高失业率冲击下，部分中国网民通过微博喊出新口号，不要滥生无辜，随即获得众多网民的附和。还有人制作梗图讽刺称，生小孩这事儿不是月薪3000的人该考虑的事。专家指出，这反映出中国年轻世代对未来的悲观预期。年轻人不想生孩子后让下一代重复自己996超时工作低薪的人生。官媒2023年初发起的一份问卷调查结果显示，相对于都会男女主动选择晚婚，许多农村男性则是苦于讨不到老婆。调查结果显示，高达20%以上的农村地区，30岁以上未婚男性占比超过1/3，其中10%的农村地区，此未婚男占比更高达63%。这意味着这些农村大龄男青年形同遭到婚姻市场抛弃，可能一辈子打光棍。报道指出，中共当局对这类婚育警讯已有警觉，各地方政府近年来祭出多项拉抬结婚及生育率的政策，但成效似乎不彰。但接受美国之音采访的分析师认为，这类促婚政策恐缓不济急。位于美国威斯康星州的人口专家易富贤则认为，对比日本为了应对人口危机祭出多项旨在降低养育成本的政策，中共当局所做的九牛一毛。问题是，日本政府该做的都做了，效果却依然十分有限，更何况中共财力不足，就算想做也无能为力。易富贤进一步警告，中国去年的结婚数下跌意味着今年的出生率将不容乐观，一旦中国人口减少，这个全球第二大经济体恐饱受冲击，包括导致房地产泡沫破裂、生产力下滑等连锁效应，恐进而拖累全世界的经济。好了，以上是本期《望维读报》的全部内容，感谢大家的收看，我是 Cherry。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您点赞和转发我们的视频，我们下期节目再会。